婶儿，又是您在扫院子？哎，你们都上班忙。大婶儿，看见雪花没有？怎么，你们雪花不见了？啊，我们家柱子一大早也不见了。嗨，我们山虎子也找不着了。这可真碰到一块了。我们家黑蛋儿和小刚也不见了。哦，这些孩子们看起来是统一行动啊！<笑>你把伞带上啊。好。 老宋啊，怎么又要下乡啊？哎，今天可是个大丰收啊！过几天我们也去啊。好，我先走了啊。哎，哎，我走了啊。哎，大婶走了。哎，跟奶奶说再见。再见。哎，再见。再见。再见。嗨，我已经跟医院请了假，今天领雪花去省城，这可好。嗨，去不成就别去了哈。对，我看呐，你就别叫他去了。 哎呀，这放假头一天就都跑了，明年就考中学了，没有适当的人管管，那行啊？是啊。哎呀，老主任，嗯，我当校外辅导员的事儿怎么样了？哦，辅导员的事，镇党委已经研究了，还是由石爷担任。哦，那好，那好。 有石大叔当辅导员，你就放心吧。怎么教育孩子，我懂。石师傅。
哎，有事啊，徐师傅，你昨天说要组织孩子们来参加义务劳动啊，我们非常欢迎啊，可别把孩子累着。累不着，其实啊，组织他们来主要是通过劳动和工人们接触锻炼思想。毛主席不早就说了吗？教育必须为无产阶级政治服务，必须和生产劳动相结合呀。对呀，徐师傅，你是我们的义务施工员。 正当委又让您当校委辅导员，您可得注意身体呀。不要紧，咱们呢都应该向雷锋同志学习，要把有限的生命投入到无限的为人民服务之中啊！啊！挥动，举手啊！ 小尾巴甩甩不掉，你敢冒着雪雷锋？对，雪雷锋不分大小，快集合吧！哼哼，黑道、黑道、到山虎道、到雪花、到雪糕、到。今天是六四年暑假的第一天，咱们提前行动，秘密保守的挺好。现在。 我们一起背诵十爷给咱们的雷锋题词：愿意做暴风雨中的中流。行，用转，跑步，走。加油！好了，谢谢你们，小朋友。不谢了，拜拜。不谢了，你们叫什么名字？我们叫红领巾。哦。 你们住在哪儿啊？向阳院。哦，你就是向阳院红领巾的小组长铁柱。哎，铁柱哥，他怎么知道呢？石爷爷是不是住在你们院啊？对呀，对呀，拜拜。你认识他呀？认识。我像你们这么大的时候就认识了。啊！哎，这么大早你们干什么去？啊，石爷给我们定的暑期计划。 去支援公路建设，巴沙将军。哦，好啊，我们村的红领巾也去了，你们快走吧！啊，哎，再见，再见，再见。大叔，石生啊，来歇会儿，您在修车呀？啊，我们院的孩子明天来参加劳动，我给他准备几辆小推车。哎。 你们院的红领巾一大早就出来了，刚才还帮我推车来着。哦，提前行动了，孩子们的积极性真高啊！一会儿我去看看啊。嘿，雪花，你看这竟是小花沙姜。 你能找到大块多好啊！对，山虎子、黑蛋，你们俩先到周围去侦查一下，好不好？是。哎呀！ 下乡卖货刚回来，哎，你们到这干什么来了？找沙浆呗。这多好的沙浆啊，又多又大。这是人家挖过的。谁挖的不行啊？你们找见了就算你们的，又不是给自己挖，有啥关系啊？对，行吗？都是为公家，有啥不行的？快挖吧。 这是一个大沙浆矿，多大？这的沙。
把他们撵走。提前行动了，这是五主义建设，就应该提前来。哦，好啊，怎么样，头一仗打得怎么样？不好。不好，雪花啊，我看看你的手。哎呀，都磨出泡来了，这就是收获吗？怎么不好啊？红杏啊，你也把手伸出来。你看，红杏经常劳动，手上就没有泡。等你们劳动习惯了，手上磨出老茧就好了。哎呦。我还忘了给你们介绍了啊！来来来来来来，哎，这是县衙院的红领巾，这是红石村的。嘿，你好，你好，玉秀，你们雪花也没回来吧？没有，车票也退了，哪有这样的孩子？哎呀，不好了，咱们县衙院的孩子和你打起来了。和谁打起来了？有我们雪花吗？出什么事了，老胡？听人家说。抓钩铁镐的可危险了，万一有好胆，那不是一辈子的事儿啊！我们山虎子可愣呢。石师傅的辅导员也真是，哎，往后啊，瞧热闹吧。哎，各家养各家栓，自己的孩子还得自己管呢。这孩子可真叫人操心呢。往后说什么我也不让雪花出去了。你们说说，你们巴沙江干什么用啊？帮助工人处修公路，支持水利建设。哦，还有呢？啊！爱劳动，爱劳动，锻炼思想。哦，这么说，是为了一个共同目标喽？对呀，对呀。雷锋叔叔说，得两村团结来，我们应该团结起来一块干。对，我们把这个场地让给像样的红领巾战友，我们那面还有一个呢。我建议咱们两个小组展开革命友谊赛，我们积极应战，挑战喽！战呐！哎，等一等。刚才怎么吵起来了啊？我们订的牌子也不怎么没了，不然也吵不起来。我去找找。嗯。你们俩来的时候看见牌子了吗？没有，确实没有。不信你问胡大爷去，刚才胡大爷还在那儿呢。石爷爷，你看，也不知道是谁给扔下面去了。玉秀啊，我在李校长那儿借了一本升学指导。哎呀，这太谢谢您了。用不着谢，我和李校长是老同学了，他特意让我告诉你，叫雪花在暑期好好学一学。哎，明年保送他上省中。哎，要是能有个人给他辅导辅导就好了。是啊，石师傅的文化。对了，您过去不是也当过老师吗？是啊，
那雪花的功课就多求您操心吧。一定尽力。谢谢你，明天我就不让雪花出去了。快走啊！快走啊！立正，小子看齐，子琴看，解散。妈，妈，快吃饭去吧。看你晒得这样，你上哪儿去了？老师，我猜就是你带孩子们出去的。我是要组织他们明天去的，可是你孙子给我来了个突然袭击呀！爷爷，快洗洗吧。你洗吧。柱子，拿香皂来。哎，大叔，您累了，快歇会儿吧。不累，不累。没水了，我去给您沏壶茶。好。石爷爷，给您香皂。哎。你出去怎么也不告诉妈一声啊？都晒成个山里红了，一个女孩子怎么还出去跟人家打架呀？谁打架了？我们去修公路。算了，明天别去了。刚刚是打架了吗？没有，师爷带我们到哈江，还跟红日正瑶主挑战了。师爷爷，哎，师爷爷，哦哦哦，哎，明天还带我去？带你去，带你去啊！小刚，快下来。你说，请石爷上咱们家吃午饭。走，上我家去看你。我家饭已经做好了，上我家吃去吧。哦，好好好。不，上我家吃。一会儿就去，我还有事啊。哎，一定去啊，一定去。哎。老主任。啊。谁说孩子们出去打架了？嗨，胡守礼说的。哦。柱子，给你爸爸妈妈写封回信，告诉他们一下你的暑假活动。哎，我晚上写。黑蛋，来，你会雕刻，把石爷给咱们的雷锋题词刻在竹板上，当着咱们小组的奋斗目标，好不好？好，保证完成任务。你呀。明天老老实实的跟我在家做功课。我们都跟呼市村的红领巾挑战了。挑什么战？巴沙江。哎呀，你到时候打点香皂洗。嗯。哎呦，哎呀，这不是磨着大炮来的吗？哎呀，来，抹点红药水。没破，抹这个干啥？石爷爷说磨出老蒋就好了。怎么能这么搞呢？胡守礼还对他们讲，管他是谁的沙浆矿，反正都是为公家，挖吧。后来他们就去了。嗯，好，一会儿我找他谈谈。石师傅，哎，你的信。哦，你坐吧，我正要找你。哎，什么事啊？你看见孩子们打架了？我是听说的。在哪儿听说？在路上。孩子们参加点义务劳动应该支持，风言风语的会影响孩子们学雷锋的活动。是啊。石大叔，明天我们雪花请个假，不去巴沙江了。为什么？您看这还像他穿的吗？才出去半天，手就磨出泡来了。手磨点泡，正说明他们还没有养成劳动的习惯。谁的孩子，谁心疼。玉秀啊，怎么做才是真正疼爱孩子呢？不是正需要他们从小在社会上经经风雨，见见世面吗？啊？还经风雨见世面呢？才出去半天就打起来了。谁这么说呀？你可不能听着风就是雨啊。反正雪花快考中学了，我想让她抓紧时间复习功课，明天不去了。哎，辅导员这个事儿不好办，一家一本经，光家长这一关就不好扛。你好心好意，结果闹一身不是，又是儿子请你回省城度晚年吧。嗯，
有这个意思。您辛苦大半辈子了，对革命有贡献，如今退休了，该享几点清福了。干革命做工作就是最大的享福。到底是老革命觉悟高，可您又是工地的义务施工员，又是校外辅导员，您可得注意身体呀。这不用你担心，我的身体像凿石头的凿子，硬着呢。怎么说也不让去，怎么办呢？哎，对了，小点声。你明天早晨吃完早饭，就愣往外跑。那不行啊！哎，你哭去，别打岔。哎，有了。快起来，好孩子，妈给你煎的荷包蛋。你是个女孩子，别跟他们瞎跑去，明年就要考中学了，要好好的复习功课。妈给你计划好了，中学毕业上医学院，将来当大夫。省中是有名的重点中学，李校长说，你要是把这上面的题都会做了，他可以保送你呀。实业说，新中国的儿童首先得热爱劳动，不扒沙浆就是不热爱劳动了。你是学生，就是要念书。快给我吃饭，吃完饭做作业，哪儿不准去。就不吃。快吃去，妈还等着上班呢。让妈杀姜就吃。好，先吃了再商量。不让去就不吃。谁呀？你先吃饭，妈妈让你去，行了吧？好孩子，快吃啊！西花，师爷，师大叔，您坐啊。西花，不吃饭怎么行啊？别耽误妈妈上班啊！哎，这不是我的衣服吗？干净了吧？洗得真干净。哦，您喝水。给你。昨天我对孩子一生气，就忘在您那儿了。啊，您坐。玉秀啊，不能光看孩子们的衣服，要注意孩子们的思想啊。衣服脏了好洗，思想脏了，可就不那么容易了。您对孩子们一片热心，我知道，我是怕出去劳动影响功课。功课小组都要安排，应该德智体全面发展才行啊。喜花集合了。哎，妈，我走了。哎，哎，你可早点回来。哎，喜花。哎，哎，这thank you.
汗累的，来擦擦汗。哎呀，大热天推这么多呀！哎，喝啤酒水。我妈不叫我乱花钱，雪花快走。汽水添啊，喝杯汽水解解渴吧。我们不喝，你们干嘛去啊？去检查安全。哎，黑蛋，那本书看完了吧？该还我了。我再看一遍吧，真带劲啊！傻小子，给你换一本更有意思的。来，这本书上写的啥？写的这。这是我去年给你刻的呀，书上还得写这个。嗨，人家是写要想刻的好，就得用心学呀。回去好好看看。哎，哎，别走啊！来，大战沙浆锅，背上它多神气。这个壶多少钱呀？用不着花钱，你刻壶换嘛。刻壶能换吗？能啊。不行啊，我们还竞赛呢，没时间刻呀。哦，哎，有了。哎哎哎，你到这儿了，这是应当送到工地上去的呀。工地上有的是汽车推车的，顺便就拉走了。到在这儿，不是进一大截吗？搞竞赛啊，也得有窍门。保你得红旗，还有时间刻猴啊？那得刻多少啊？咱们爷俩凭交情，不在乎多少。那等我刻多了再换吧。好。一言为定。哎，哥哥，给我一个吧。不给，去去去，一边一边去。怎么啦？怎么啦？黑蛋，你也不好好带弟弟，人家看书都净走了，还磕猴。走走，跟妈走。铁柱，怎么把青葫芦剪下来了？我们做个水葫芦。嗨，那没有长成，不行。来，给你个干的。哎，啥活的？哎，给。嘿，石爷爷啊，你看这个行吗？行啊，把把锯下来，把瓤抠出来。往身上一背，嘿，水葫芦啊！老师啊，这又是你的参谋吧？不，这你可没说对，是铁柱的主意。哎，老师啊，哎，镇党委布置讨论关于加强青少年校外教育的决定，镇党委让咱们街道上好好学习一下。好。干嘛呢？你们干什么呢？水葫芦，把沙浆带着，好不好？不好看。把沙浆摆得好看，你有吗？有，拿来，十天以后给你。吹牛，吹牛是小狗。先说好，咱们可要自力更生，向妈妈要钱不算数。当然了，要自己劳动创造啊！你给我保证。干。
说到应用题，要是不会啊，你们商量商量，咬咬耳朵，打打手势，全可以啊。在一个筑路工地上，有一堆铺路用的砂浆，哦，体积是 18.1立方米。工人叔叔们把砂浆啊运去铺路，忽然发现砂浆里边埋了一块青石板。这块青石板长有1米，宽是0.4米，高是0.2米。 你们算算，这堆砂浆的体积实际上有多少立方米啊？好，咱们不要捡口袋，你们算吧，啊？ 答的都一样啊！我改护理金保证自己做的，真的，对不对啊？数目字儿啊是都对了，就是不能给满分啊。那为什么？应用题，应用题，就是要联系实际应用。 你们再想想。
今天就答到这儿，玩去吧。啊，哎，走喽，玩去喽。我留的作业他也没做呀。这孩子魂都系在沙浆担子上。石师傅这个做法就是58年学校搞的那一套，当时我就反对，他们还说我不对。现在怎么样？还得搞升学率。像您这样有经验的老教员还应该去教课呀。李校长很希望我回去。妈，什么事儿？你看我做的对不对？这不都算对了吗？师爷说对是对，可不能给满分。那为什么？青石板。简单，太简单，这样的题能考中学？你胡大爷给你留的鸡兔同笼算术题你做了吗？就是那鸡呀兔啊，没意思，我不爱做。你这是怎么说话呀？没礼貌。长大了扫大街去吧。扫大街也是为人民服务，没人扫大街你能走干干净净的道路吗？姑娘，你不懂，学好数理化能走遍天下都不怕呀。你妈为了你将来有出息，好考个医科大学，成个有名的大夫。师爷说又在实践中学，不让我们死个书本。你老有理。本来嘛，这个孩子简直越学越不像样子了。当初啊还不如让你给他们做校外辅导员了。他们李校长也认为石师傅这种做法是根本错误的。学生啊，那要看跟谁学喽。石爷爷，这回我的算术题算全答对了。哦，你说说。红旗呀，应该是胡杏他们小组的。哎，干什么去啊？给他们送去。你们小组能同意吗？就怕黑蛋不同意。为什么？黑蛋最近老爱磕猴，有些事和大家还想不到一块儿去。你再了解了解青石板到底是怎么回事。不忙着答题，先研究一下宋琦的事儿啊。餐的有啥了不起？毛主席的红领巾，办事就得忠诚老实，不能有半点虚假。那扣掉，扣掉石板树。红杏他们小组比咱们小组多0.05立方米，留的红旗应该是他们的，没什么好事。反正评完了，评错了再改过来，把红旗给他们送去。对了，咱马上去搬，把石板粘的树补上，用不了多少。两车就够，那行吗？行，太好了，干了。呵，还是咱们相应院的红领巾呢，差0.05立方米都给补上，太好了，我坚决拥护，马上行动。走喽，走，干去喽。别走，1:11、2:12，两码账不能混在一起。回来。再说沙家应该送到工地去，咱们图省事儿，把它堆在半路上，还给工人叔叔增加了不少麻烦。到手的红旗再送回去。我提举手表决，赞成送旗的举手。哼，少数服从多数。走，我不去。别走，你回来。
不敢承认，算什么红领巾？那下回咱们得了再让给他们。黑蛋，别忘了咱们是毛主席的红领巾，为了争红旗杀将掺假，就是对红领巾不忠实。你别诬赖人，谁诬赖你了？你说不是你盗的杀将，是谁盗的？算了算了算了，别为这点小事闹不团结，红旗给他送回去，以后就夺回来嘛。哼，在学校连老师都顶，为这点小事就乱扣帽子，那还行啊？不对的就要顶，毛主席的红领巾就得一十一二十二，这是怎么做革命接班人的大问题。好好，我不跟你争。哼，就凭你们整天这样扒沙浆争红旗，把功课全耽误了，还想当接班人？扒沙浆怎么了？谁把功课耽误了？你懂什么呢？胡说你啊！看来你对暑期活动有意见。哦，我对孩子们扒沙浆是有些看法的。说吧。孩子们马上要考中学了，你整天的带他们扒沙浆，将来影响孩子升学，闹得家长埋怨，学校不满，那可是误人子弟呀。这你不用操心。你说说，孩子们到学校念书就是为了升学吗？当然不是了，到学校是学文化长知识，将来好成为国家的建设人才。什么人才？李校长让孩子们啃书本死读书，脱离社会脱离劳动，将来四肢不勤五谷不分，这样的人才去接哪个阶级的班呢？让孩子们参加点劳动，就是叫他们走与工农相结合的道路。我们红领巾就是要走这条道路。好好好，我不和你们争，自由公论。事业接班人的问题，从根本上来说，就是老一代无产阶级革命家所开创的马克思列宁主义的革命事业是不是后继有人的问题，就是我们的子孙后代能不能验证马克思列宁主义的正确道路继续前进的问题。老师同志。哎，快进来。哈，你在学习啊？啊，这是山虎子妈给你洗的，让我给你捎来。哎，他们什么时候拿去的？嗨，还不是孩子趁你不在的时候拿去的。嗨，这些孩子，快坐快坐。哎，这些孩子这一阵子进步可不小啊。你看，这是我们家柱子写的。青石板怎么回事？胡守礼宣传什么思想？这孩子动脑筋了。嗯，我觉得最近胡守礼有点不对劲儿。是啊，我正想跟你研究一下。听说五七年反右的时候，他在学校里就散布过禁不如昔的反动言论，受了批判。对，五八年学校搞教育革命的时候他又起来反对，后来就把他调出了学校，可是一直到现在他还是不服。咱们的后代绝不能交给这样的人来教育。对。大叔，师生啊，快进来。师生来了。哦，张大婶也在啊。啊，大叔，您捎信让我来，有事吗？对，你快坐下。好，快坐下。您坐。想跟你了解一下胡守礼。他呀？啊，我在郭阎王家当长工那会儿就认识。哎，我怎么没见过他？嗨，他来的时候您已经到解放区去了。哦，他
他家早先也是个大地主，后来破落了，就来投靠郭家。听说他是念过什么师范的，能说会写，就当了郭家的师爷。哦，是郭阎王的心腹啊。可不是，那年郭阎王和刘扒皮打官司，全是胡守礼出头露面。官司打赢了，郭阎王把亲侄女给他做了老婆，还答应给他一份家业。土改的时候怎么给他定的？嗨，没等那份家业到手啊，就解放了。解放后我回到家来，哎，又看见他在咱们镇上教书呢。听说是他一个老同学介绍来的。嗯，是这么个人呐。好，还想和你商量一下，我想带香院的孩子到你们生产队去向贫下中农学习啊。对，好啊，我们非常欢迎，明天就去。行了啊。哟，汉仔，汉仔，你们上哪去啊？上红渠村。红渠村啊，快上车吧。上车？你上哪儿啊？嗨，咱们是一路，快上车吧。走，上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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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呀，来，小哥上车。哎，坐好了。哎。大叔，您说的对，教育孩子这个事儿就跟管理稻田一样，要是不勤施肥、勤拔草、勤撒药，就长不出好苗苗来。是啊，稻田管理不好，要影响一年的收成，可这下一代培养的好不好，就关系到咱们红色江山变不变颜色了。对，大叔，你们向阳院的孩子该来了吧？是啊。哎，咱们回去吧。走吧。走。红旗该你们得，不应该你们得。本来你们比我们八的多，应该你们得，应该你们得。哎，来，帮妈抱西瓜。红旗该比我们多留点路，应该你们得，应该你们得。我来吧。来呀，孩子们，今儿天热吧？八的多。来吧，先别说你们的旗了，先来尝尝瓜甜不甜啊。对喽，吃了西瓜再说吧。是是是，都来了啊。爸爸，是，欢迎欢迎。我们是拖拉机来的。爸爸，他们把红旗给我们送来了。哦，哎，黑蛋怎么没来啊？他说他有点事儿。哦，来呀，孩子们，快来尝尝。尝尝，西瓜，来呀，来呀，西瓜，来，来，来，西瓜，嘿，真甜嘞。给，哎，给你一块。嗯，真甜。都有了吗？哟，十一来了啊。哥，你们都来了啊！啊，妈，他们坐我拖拉机来的，来给你。啊，怎么？你们是一家啊？是啊。怎么？你们才知道啊？爸爸给。哎，你吃吧，你吃。徐爷爷，给您。甜不甜的？我先不吃着，我抽袋烟。哎，怎么样？甜吧？甜甜。哎，那就多吃几块。哎哎。大叔，看见这群孩子们，使我想起了过去呀。您还记得在郭阎王家因为西瓜我挨打的事儿吧？嗯，记得。
哎，你给他们讲讲吧。红伯伯，给我们讲讲吧，给我们讲讲吧，讲讲吧，讲讲吧。我给你们讲讲。我像你们这么大，就给地主家当放牛娃。什么叫放牛娃？放牛娃，就是给地主家放牛，还得干零活。什么活都干吗？是啊。有一年夏天，因为牛跑到西瓜地里去了，踩坏了他们家两个西瓜，被地主看见了。呵，他上来就给我两个耳光子。我当时憋足了劲儿，回头就给他两脚。停手！哼，这下子可把老地主给气坏了。他叫来两个狗腿子，把我狠狠地揍了一顿。这还不算呢，到了年底，他不但不给我工钱，还把我给撵出来了。十冬腊月的，我穿着单裤褂上哪儿去呀？光着脚在雪地里走啊走啊，连冷带饿就冻倒在雪地里了。亏得你们石爷爷知道了，找了我半宿啊，把我抱回去了。要不早就冻死了。孩子们，这就叫阶级压迫。你们吃了甜的，可别忘了过去的苦啊。地主老财是被打倒了，可是他们人还在，心不死。毛主席早就说了，社会主义时期还存在着阶级和阶级斗争啊。哎，你们还记得雷锋叔叔抓住磨剪刀人的故事吧？剪刀的是个反革命分子，是个大坏蛋。嗯，像那样的坏蛋还有，他们还会在你们身上打鬼主意呢。我们身上？石爷爷，我们一定要提高警惕，不上他们的当。我们一定要像雷锋叔叔那样把他抓住。对，雷锋叔叔说呀，对敌人要像严冬一样残酷无情。我们都应该像雷锋同志那样增强阶级斗争观念。石爷爷，我们一定要好好向雷锋叔叔学习。好啊，好。洪队长，请的老兵龙已经来了。好，一会儿就去。好吧，走吧。哎，这红旗怎么？他们不收啊。洪兴啊，这回你们八里多各方面表现得都很好，我看呢，你们就先把红旗收下，下次他们再夺。好，那这次我们就先收下，下次希望你们再夺回去。哎，石爷爷啊，这回我们的算术题算答完全了吧？不，还没有答完全。还没答完全？为什么多算了0.05立方米啊？多加了青石板呢？青石板到底是怎么回事啊？那黑蛋儿今天为什么又没来啊？咱们还得想一想。这么说，青石板是胡守礼先埋上的喽？啊，他说竞赛也得找窍门，这样省事儿。哦。黑蛋啊，你们省事儿了，可工人叔叔就费事儿了。胡守礼叫你这样做，还说是找窍门，这是什么思想啊？这是不是弄虚作假、投机取巧、资产阶级思想啊？是。嗯，来，看看
雷锋叔叔是怎么做的？坐下。雷锋叔叔对工作总是踏踏实实、严肃认真，他碰到困难总是留给自己，把方便让给别人。石爷爷，我明白了。好。哎，昨天你怎么没去红池村啊？我跟铁柱说了，我有事儿。有什么事儿啊？石爷爷，我得接刻花石猴来的，我想为我们小组做件好事情。可现在这件事儿还没有做成，我谁也没有告诉。嚯，还保密呢？不保密已经没有意思了。过两天我一定告诉您。嗯，好。黑蛋啊，昨天去红石村向贫下中农学习，你就缺了一课。往后不要脱离集体，还要提高阶级斗争观念。听了别人的话，都要分析想想。啊，哎，哎，黑蛋，你在这儿啊？竹板刻好了吗？没有，我就刻去。铁柱啊，黑蛋说他刻猴，还保密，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吗？他说他要创造一个新水壶。哦。这会不会和胡守礼有关系？胡守礼，你来信已经收到内心，我已经完全了解。你渴望回校任教之事，我将大力协助。啊，大力协助。嗯，当初调你出校的决定是欠妥当。望你在暑期中多为孩子们辅导，打下基础，届时我当为你说话，回去后详谈。回来后详谈。还是李校长了解我呀。你们把我清除了教育界，哼，我还要回去。胡守礼在家吗？啊，谁呀？哎呦，石师傅，您是稀客，来来来，您坐，您坐。不要忙活了，我来是想问你个事儿。哦，听说是你先把砂浆倒在青石板上，说这是找窍门。哎，对，有这么回事儿。当时我只是想叫咱们向阳院的红领巾得到流动红旗，也没想的太多。不，胡守礼，你对孩子们灌输这些资产阶级思想不是头一回了，这是你的世界观必然的反应。你过去的情况你自己不清楚吗？清楚。那就要脱胎换骨，彻底改造。石师傅，您提的对啊。你们商业合作小组不也经常组织学习吗？是啊。应该通过学习和劳动把你旧的那一套改掉，不能死抱着不放，那样下去是没有出路的。老师师傅，您这一提对我帮助很大，我学习得很不够，希望您今后多帮助啊。忘给您倒茶了。不用了，我还有事。石师傅您走啊。哼，改掉旧的，我讨厌的就是你们新的一套。黑蛋，哎，刻啥呢？刻雷锋叔叔题词呢。不换壶了？换呢，我猴还没刻够呢。嗨，不是跟你说过了吗？不在乎多少，来吧。哎。大爷，你看够了吧？够了够了，用不了那么多。咱们爷俩谁克谁呀？黑蛋啊，看，来来来，哎，
嗯，哎，黑蛋啊，你们的红旗送走了？嗯，那都是你们石爷爷偏心眼儿，一点也不照顾咱们向阳院红领巾的名誉，下回非给他夺回来不可。哎，没啥了不起的。哎，那个书该还我了吧？让我再看一遍吧，人家怎么刻得那么好呢？那得专心刻才成。你们成天扒沙浆，能扒出什么学问来？扒沙浆也是职业社主义建设，向雷锋叔叔学习啊。学雷锋，那学雷锋也得有真本事。雷锋会开汽车，你们谁会呀？来来来，学生学生得要学本事啊，本事大发展前途就大。别像我如今闹了个走街串巷摇拨浪鼓的，记住，有本事才能干大事儿。可师爷说让我们从小多参加劳动。劳动那可不一样，你看看这个。哎呀，还有小眼睛呢，好不好？比我刻的好多了。对，都是劳动，劳动可分好几等啊，有低级劳动，还有高级劳动。来，你看，你刻的就不如这个，这个呢，就不如小人书上的高级，那小人书上的还没有百步渡的高级呢。你看，劳动分多少等啊？一二三四。嗯，哪个最高级啊？百佛洞的最高级。哎，对喽。我能刻那么高级的吗？能啊，你和铁柱他们愣头愣脑的不一样。铁柱劳动积极，热爱集体，比我强啊。那一套有啥用啊？在学校啊靠分数，出了学校啊靠本事，别一个心眼扒沙浆，那是低级劳动。有那个功夫啊，到百佛洞去看一看，学点高级的。哦，你看，这就像百佛洞里的，那里边刻的是活灵活现呐。哎呀，真高级啊！百佛洞在哪儿啊？在大西山呢，看看去吧。山虎子啊，咱们休息一会儿吧，好吧？黑蛋，哎，休息了。
那儿谈谈，问问他那水壶是怎么换来的。哎，山虎子，哎，休息完了你先领着大伙儿干，我去检查一下安全工作。好嘞。你都换水壶了还磕这个干什么？我这个呀更高级。好玩。哎呀，你们怎么在这个洞里？这个洞危险，快出来，快出来呀！哎呀，漏土了。你看多危险呢！快出来。铁柱啊。嗯。干什么呢？这个洞里边漏土了。哟，注点意，啊。摆不动在哪儿吗？不知道，快推车去吧。哎，这个多钱？买这个，我买这个，那我看买这个吧。多少钱？你看，老货郎进村了，你去买个猴，马上拿给我。怎么样？给我买一个。多少钱？我买一个。我买了一个。你看看，是这样的吗？对。我走了啊。嗯。别一个心眼扒沙浆，那是低级劳动。有那个功夫啊，到百佛洞看一看，学点高级的。雪花，你马上回向阳院，看看他是不是回家了。我们现在到工地去找石爷爷。哎，雪花，雪花，哎，你跑啥呀？黑蛋找不着了。哦，怎么丢的？劳动休息的时候，他还在河边磕猴呢，后来就没了。哦。他和雪花还说什么了？他说那个水壶就是用磕猴跟壶手里换的。雪花问他都换水壶了还磕那个干嘛，他说他还要磕更高级的。雪花怎么叫他劳动他也不去，后来就没了。这个就是他磕的那样的，这是刚从壶手里那儿买来的。嗯，好，咱们把情况马上汇报给镇党委啊。走走。阿姨，黑蛋回来没有？没有啊，他不是跟你们在一块儿吗？哎呀，张奶奶，张奶奶，雪花，怎么了？雪花，雪花，怎么回事？你们怎么还愣在这儿啊？老胡，怎么回事？巴沙江把黑蛋丢了。你别吓唬人了，也许到哪儿玩去了吧？你们不信，问问雪花。雪花，到底是怎么回事？劳动休息的时候，他在河边磕猴呢，后来就没了。啊，谁出了什么事了？老胡，黑蛋丢了。怎么丢的？嗨，还不是石师傅领他巴沙江丢的。那个地方又是山又是水。哎呀，要都老老实实的在家写作业，少操多少心。是啊。哎，黑蛋妈，你先别着急。雪花，柱子和山虎子呢？去找石爷爷去了。我早就说过，各家羊各家拴，自己的孩子还得自己管。胡守礼，你这是什么意思？
哎呀，又是你那一套。老胡啊，你这不是火上浇油吗？看看怎么冲我来了。这孩子在家有父母，校外又有辅导员，管我什么事儿？我不过就为孩子们着想，放假的头一天就差一点和人家打起来吧。今天又扒丢一个，明天不知道出什么事儿呢。再说了，孩子都跑野了，明年还想考中学，不降级就不错了。算了，明天我们雪花可不参加了。玉秀，妈。玉秀啊，石叔回来了。玉秀啊，别把事情看简单了，俗话说无风不起浪啊。啊，咱们得看看这风是从哪儿刮的，这浪是从哪儿掀的啊。大叔，自己的孩子还是自己管吧，我们雪花退出小组，您也不用再费心了。哎，你看前面这么说，玉秀，玉秀。哎，可也倒是啊，巴沙江丢了孩子，谁不着急啊？胡说你啊！你口口声声说是巴沙江丢了孩子，你有什么根据？嘿，这不明摆着吗？不巴沙江能丢孩子吗？那么铁柱、山虎子、雪花都去巴沙江，为什么他们没丢，偏偏丢黑蛋？这就要问你了。我又不是他们的辅导员，你怎么问我呢？就是要问你，教孩子投机取巧的是你，把劳动分成等级的也是你，用水壶做引子，一步一步把孩子引向邪路的还是你。现在是黑蛋丢了，跟这个有什么关系啊？有关系，正是因为你给黑蛋灌输了这些坏思想，他才走的。看看，怎么推到我身上来了？这不算完。你看你这什么呀？是没有完。大家不要着急，我已经把情况汇报给镇党委，通知福晋公社派民兵找去了。那就好了。雪花，休息的时候黑蛋儿还跟你说什么了？哎，对了，他就是磕这玩意儿来，还问我百福洞在哪儿，他能不能去那儿了。嗯，走，上大西山。大叔，哎，老夏，这么晚了，您到哪儿去啊？黑蛋找不着了。啊，我们到大西山找找去。来，我送你们去了。不用了，玉秀的思想不在对头，你要好好做做玉秀的工作。好，我马上回去。哎。你快把衣服穿好，一会儿胡大爷把车票买来就走。哎呀，你还磨蹭什么？就走。玉秀啊。啊，向阳院出这么大的事儿，学校还不知道啊？我得找李校长汇报去，给你车票，别误了车啊。就走。嗯。不会。妈妈，看我爸不批评你的，我爸同意我爸杀江，那也得走。你都快走啊！我不走吗？你，玉秀，我不走。你这时候带着雪花进省城，这是不对的，你不要上了人家的当，自己的孩子还是自己管吧。玉秀，你怎么能这么说呢？雪花是你私有财产吗？她是革命的后代。玉秀，你不觉得有人就是利用你这种错误思想，要把雪花给领到邪路上去吗？奶奶，我不脱离集体。哎，好孩子。玉秀，大婶说的话对呀，事到现在你们也就不必多管了，个人的孩子个人有安排，我们已经退出小组。雪花，走。我不走。走。
往后不要脱离集体，还要提高阶级斗争观念，听了别人的话都要分析想想啊。你把和平演变的希望寄托在中国党的第三代或者第四代身上，我们一定要使帝国主义的这种预言彻底破产。先回去告诉你一声。哎，走。黑蛋，黑蛋，在这儿呢。黑蛋，黑蛋，铁柱，山虎子，黑蛋，黑蛋，失忆，黑蛋。老胡同还说，要有真本事，才能干大事。他说百福洞最高级，我就来了。我上当了。给你。错处不在这把刻刀上，要看你用它为谁服务了。黑蛋啊，要学习雷锋叔叔的阶级斗争观念，才能不上当不迷路啊。黑蛋，你石爷爷说的对，就拿我们农民手里的锄头来说吧，同样一把锄头，我们是为革命种田，可也有的人呢是为了搞资本主义去种田，一把锄头两股劲儿啊。你这把刻刀也有两股劲儿啊，黑蛋啊，要记住啊。嗯。孩子们，咱们就从这把刻刀讲个故事好不好啊？讲故事，讲故事，太好了。在解放前呢，有一个石匠，他有一套好手艺啊，可是在旧社会照样缺吃少穿，还要受地主的欺压。有一天地主把他找去了，老地主要过生日，叫石匠给他刻个老寿星。石匠说，我不会刻那玩意儿。
说什么也没给他刻。老地主气坏了，叫那两个狗腿子上来就打。结果怎么样？被石匠把他们打的是滚的滚，爬的爬。老地主吓坏了，又去叫人。这时候，石匠砸碎了窗户，就跳出去了。石匠被抓住了吗？没有，他跑了。跑到哪儿去了？跑到了解放区，参加了新四军。用他石匠的手艺啊，是逢山开路，遇水搭桥啊。跟着毛主席啊，干革命去了。他现在在哪儿啊？啊，谁呀？你们猜猜？啊？石爷呀！啊啊！石爷，石爷，石爷。他妈的，再见吧。石师傅在家呀？哦，胡寿礼啊，昨晚到哪儿去了？啊，是李校长请我到他家去谈谈。哦，石师傅，一夜辛苦了，够累了，该休息了吧？你没休息，我怎么能休息啊？你不是也一夜没睡吗？哎，还是聪明点好啊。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的人，那才是真正的蠢人呢。别乱动。老石头，咱就明说了吧，李校长已经决定让我当向阳院的校外辅导员。办不到。李校长是一校之长，有权决定。不符合毛主席的教导，谁决定也没用。黑袋丢了，雪花走了，不要叫别人来撤。石师傅，这个台自己下吧。希望你不要打错了算盘。老石匠，我事先告诉你一下，免得学校通知一到你就太难堪了。我也要提醒你，硬是要走回头路的人，绝没有好下场。怎么样？好了没有？好了。哎，来了，走走。胡胜礼，啊，你站住。呀，黑蛋回来了！哎呀，可把人急坏了。黑蛋，往后可别乱跑了啊！胡胜礼，你别走！干什么呢？跟你算账。跟我算什么账啊？就是要跟你算账。我们那天八沙江吵架，就是你使的坏。胡胜礼，你这个坏家伙，竟用这些破烂货往我脑子里灌输什么真本事，什么高级低级。现在我才看透你，你原来想叫我脱离集体，轻视劳动。郭胜礼，你看这个，这是巴沙江对你们有好处啊！你拿这个把我哥哥骗大西山去的，就你在我们身上打主意啊！这，胡胜礼，你装的倒挺像，暗地里净捣鬼，以为我们年纪小，又哄又骗的。告诉你，我们红领巾追不上你的当。昨天晚上你硬是挑唆玉秋把雪花送走。哎，黑蛋妈，你可不能冤枉人呐。玉秀是因为雪花在这院不放心才走的，
这与我有什么关系啊？有关系。喜欢你，喜欢你。胡寿林，你老给我买车票，叫我妈把我送走的，想拆散我们小组，我妈妈都上你当了。大叔，我明白了。好啊。现在我不和你们谈，还有学校，我找李校长去。胡守礼啊，大婶，我阿姨秀你回来了。好啊。镇党委正在批评李校长呢，镇党委已经通知你们商业合作小组了，让你彻底检查，老实交代。胡守礼，你阴一套阳一套，变着法要夺校外辅导员的位置，就是要反对孩子们走与工农相结合的这条道路。过去你就骑在人民头上作威作福，解放后你一直坚持反动立场向党进攻，现在你还贼心不死，总想方案，总想把你地主资产阶级那一套再搬回来，告诉你办不到。现在是你悬崖勒马的时候了。今天中午早点回来吃饺子。不用啊，太麻烦了。您一定得回来吃。好，我一定回来啊。可别忘了。有你没我，有我没你。走着瞧。各工段请注意，今天有暴雨，望做好准备。向阳院小组早点回家，下午开批判会。批判我？没那么容易。就下雨了，收工吧，走啊，走啊，到山下洞避雨去啊，走啊。
危险呐！啊！哎，这不胡守礼的烟嘴吗？我看看，这是去年我给他刻的呀。哦。铁柱啊，这个洞口你检查过没有？检查过了，我还钉个牌子呢，不知怎么没了。那个洞上有牌子，我们才进的这个洞。石爷爷，石爷爷，你们在这儿干什么呢？这个洞上的牌子没了。哎，刚才我从画路过，正看见胡守礼在那钉牌子呢。你看，那不是吗？石爷爷，你看是不是那个？对，就是这个牌子。你们看，这个牌子钉到那个洞上去了。咱们在这个洞里又拾到这个烟嘴儿。铁柱啊，你分析分析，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他想砸死我们，这是一场阶级斗争。哎，这一回呀，你的算术题算是全答对喽。直接领导下，今天的批判大会开得很好。把胡守礼带去，走。胡守礼必须老实交代。胡守礼必须老实交代。他没从万康里投远。他没从万康里投远。现在，请街道委员会主任讲话。大家批判胡守礼的发言，讲的都很好，我没什么说的了。还是请咱们县粮院的校外辅导员石玉根同志说说吧。好，我说两句。同志们、同学们，用什么思想教育孩子，在县粮院里是展开了一场激烈的阶级斗争的。胡守礼的罪恶活动已经给他自己做了应有的结论，他的问题并不是他个人的事，他是代表着地主资产阶级的利益。这场斗争并没有结束。毛主席教导我们说，帝国主义的预言家们根据苏联发生的变化，也把和平演变的希望寄托在中国党的第三代或者第四代身上。我们一定要使帝国主义的这种预言彻底破产。赠给咸阳院红领巾小组。